model, but it's a Honda, and it's a dark blue. You need a place.来到哪里 ？Porto's Bakery， 我没听过哎，但是好像很有名。我也是看旅游书，你叫我来我才来的。作者就说这边的面包很经济实惠，很适合买一堆回去吃。好，排队超多人。我买到了这个有名的面包店了，它超便宜哎。对啊，我有看到价钱，我买了超多个，然后可能才台币600-600块之类。我觉得跟台湾的面包店差不多价钱。也是没有到那么便宜啦。那你要不要赶快讲一下你刚刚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刚刚在那个洲际公路上面跟前车发生了一些碰撞，所以他就是在冲去前面撞他前面的车，所以我们前面那台车是车头蛮惨。结果我们自己的车没什么事情。对对对，我们自己的车。然后我也膝盖小擦伤而已。主要原因就是前面就是刹到几乎停了，然后我们刹车来不及刹，就我已经踩到底了，但是他还是来不及，他就撞上去。那算是高速公路吗？算了，洲际高速公路。哎，这是你第一次在美国出车祸吗？对，没错。但我也没有在美国开多次车啦，可能就三四次而已。那后续要怎么处理啊？就我先打给租车公司啊，然后他有一个 emergency service， 然后他就帮我收集一些资料，然后他就叫我明天上班时间，因为现在其实是他们下班时间，然后就叫我明天上班时间的时候打给那个。他的 customer service 部门问他下一步要怎么做。其他的车主哎，态度怎样？其实态度也没有蛮不好的，就是很普通。我以为他们会很那个有点激烈。我觉得前面的那台车主还蛮人还蛮好的感觉。他还跟我说哦，这个 rental car 他们可能都没有好好保养，所以你的确踩刹车可能要就是在这里远一点点，刹车可能不是很好用。啊、他刚刚是说什么啊？因为我给他看我的 international driver's license， 然后他就跟我说 Welcome to America， 然后就是 shit happens every day， 对的，就是蛮和善的。对，那中间那台车就比较，就是心情比较不好一点点，但也没有就是什么口出恶言啊之类的。因为中间那台车他们撞上去之后，他们引擎盖马上就冒烟了，引擎盖还蛮惨的，然后有冒烟。会不会中间那台车的东西要我们赔啊？应该保险会理赔，对，再看看。所以租车一定要有保险是吗？对对。就是以备不时之需。没错。那后续要怎么办？明天再修。对啊，明天早上起床再打电话。指一下那个你的车灯长什么样子。我车灯啊，你要去看吗？它这边其实有点撞到变形啊，然后车灯就有点猫进去。好了，我们吃面包消气。对啊。好。Go。我们等一下要去吃热狗。专门卖热狗的地方，好吃吗？我不知道，评价还蛮好的。试看。哎，这边墙上全部都名人哎。你有认识的吗？你看，有 Gwen 啊，有 The Voice 的导师吗？啊、哦，你会唱那歌吗？我不会。怎么这么 like shit？ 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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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look like shit。还有 Katy Perry 啊。还有那个 Brooklyn Nine-Nine。那个有小女儿的那个。我们买好了这个 Pink's Hot Dog。Pink's 热狗，粉红热狗，所以它的饼皮也没有粉红色、啊，就只是店面比较粉红。对啊，它完全没有粉红色，还是热狗本身算粉红色。嗯、然后我们点的这个叫做什么 Brando Dogs， 我也不知道什么，反正它就是加了一些肉酱跟起司在上面。给料蛮那个的，蛮大方的。对啊，看起来很。这样台币多少？我看一下，8.7块，快300块。这样一个热狗300块。250，在美国来说算便宜的食物了吧？对，还行啦，还行。这个物价算是差不多，差不多。你吃吃看好不好吃？我喜欢他给我很多纸巾，最喜欢纸巾。可以啊，很咸吗？很咸。Avis Customer Service. This call may be recorded for quality purposes. If you're calling to make a reservation, press 1. Car accident.Thank you for calling ABG. My name is Felix. I'll be your rental advisor today. Who have the pleasure of speaking to? Hi, this is Steven. We had a car accident yesterday, and I called the emergency service, and they
told me to call the customer service today to ask for the next step we should take. Okay, give me 1 minute. Did you get a police report? No, we don't. We don't have a police report. The police didn't give us anything, actually. Okay, give me 1 minute, please. Yeah, sure. And... Okay. So, yesterday, you were driving one of our rental cars? I ran into the car in front of me on Interstate 5. Are you okay, first of all? Yeah, we're all fine. Yeah. Okay. Your health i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okay? Okay. Cars can be replaced. Okay, so was there any damage to either car? There is some slight damage, not that visible, but I think the front light is kind of like dispositioned a little bit. Yeah, and that's all. There was no police report then? No, no police report. Let me give you the number you're going to call. Okay. So let me call them right now, okay? Bye-bye. Okay, yes, sir, bye-bye. 所以要叫我打电话给这个电话号码，然后拿 police report。Your expected wait time is 10 minutes. You may continue to hold or try your call again later. 又刚要等十分钟。This is the name of Jack Thomas. Okay. That means you came. That's why they guide you. Yeah. To come station. I did it for you. Okay. Remaining, when you return, finish the paperwork. 我们刚刚去了一家 Avis 的店面，然后跟他说了这件事情，然后因为昨天他就叫我 emergency service， 叫我跟 Avis 的 customer service 联络嘛，然后问他们下一步要怎么做。然后我们早上就先在 Airbnb 里面就先打了电话，但那电话就是永远都接不通。我们等了大概10分钟、11分钟，还是没有接通，他就一直 on hold。所以我们就直接冲过来最近的 Avis， 大概车程10分钟的地方就一个 Avis。然后我进去柜台问他说，我们有就是撞到啊，有车祸，那我现在应该怎么办？他就说你的 car 现在是 drivable 吗？他就用这个字 drivable， 我就跟他说对啊，是 drivable。他就说那你可以就是，因为我们预计是明天还车嘛，他就跟我说那你就一样可以明天再还，就继续开。然后明天还车的时候记得要跟他要那个 accident report 的表单，要填那个表单，然后填详细之后他会有 customer copy， 我要自己收着收好，就当做一个留存留底的证据。然后我在车是有很多保险有 cover 的地方，所以他说我理论上是不用付到半毛钱。他有说什么保险什么保险什么之类的，但我没有听很清楚，反正就是他的意思就是说我们理论上我们是不需要付到半毛钱，这样算还不错吗？很差。好，那我们现在要继续出游，我们明天就要把这台车给还走。我们现在已经还完了我们第一台撞到的车，然后我们租了第二台车。然后我们还车的时候，其实他也没有问他的问题，我就是主动跟他讲说，我们这台车有撞到，然后在 freeway 上面出了车祸这样子，然后就问了我一些资料。我们当初不是有拍那些就是肇事双方的 driver license 跟那个保险资料嘛，然后就是那个 Avis 的人员，他就直接跟我要了这些资料，然后填完之后，他就说哦没问题，你可以走了。我觉得跟台湾的处理方式差蛮多的。对对对对，台湾撞到就是一定要去警察局做笔录、啊。对，然后警察会做很多事情啊什么的。但没有。但是我们这次那个公路警察，他直接连 report 都没给我们。对，他没有任何 police report， 他其实就是叫我们做什么事情，然后就走。所以这样子没有 report 的状况下，保险不会有问题吗？应该是不会吧，我感觉就是他们处理方式跟台湾不一样。就是目前来看，我们就是没有什么影响吗？对，因为我们保险有 cover， 所以我们是不用付到任何钱。Avis 是这样跟我说的。哦，就是车子的损害跟对方车子损害都是用保险公司去这样瞧一瞧赔一赔。好像跟台湾蛮不一样。对，是蛮不一样的，所以大家就是记得。在入美国，如果要租车的话，保险可能要多注意一下，有没有保到什么东西这样。真的哎。但事实上要保什么东西，我好像也不太知道。这真的是不幸中的大幸。对，细心看一下那个保险，然后真的发生的话，我们处理方式就是先打911，然后我就问他我是不是要去路边，然后就是他就叫我直接开到路边去。因为在路中间其实蛮危险的。对，蛮危险的。我们那个是高速公路。对对对。但是我记得在台湾，我们好像是会待在路中间，然后放那个路障吧。但我们真的在很中间，对，所以他那个911叫我直接靠边，所以我们就赶快开到路肩去，对，然后接下来就是他会帮我叫那个警察，然后我们就在现场等警察来。那警察来了之后就叫我们说，哎，你们要拍对方的
驾照啊、保险资料啊，这样回去才有资料，这样互相联络这样子。然后我们就拍完之后就走了，嗯，警察就走了。然后有一台也先走了，因为我们是三台车，就是有互相撞到，对。然后有一台也先走了，然后我就看好像也没什么我的事，我就先走了。没错，就是这样子。第一次在美国发生车祸。没错。然后提供一下我们的心得，学到了很多，以后发生车祸就知道，希望是不会发生，真的，以后发生就知道怎么处理，就比较不会心惊惊。真的，大家都要小心。没错。那喜欢的话，按赞、订阅、分享。好，下一支影片见，拜拜。拜拜。